他是中毒啊，只是中毒，即是非议，不是一过来哦。他这描写一个鬼的现状啊，多得无比无所来，都要拿棍子打到你头上，不把你吓疯了再怪，你也不要做白骨怪了。这个时候，你白骨已经倒下来了，啊，佛告诉你极大震动，身心皆动，不管你定力怎么好，这样都发抖，爬起来，啊。他是这个症干什么来呢？真的要鬼吗？一切伪形状，举此相貌，他你看到鬼相、乌叉相是什么相？就是你浅生的相。何必浅生？我们现在自己也有，有时候想钱，想人家的口袋来钱，到我这里挖空心思，那个贪欲的想，那个面孔比这个还难看呢。有时候发脾气，有时候哼起人来，瞪起眼睛，当面嘿嘿嘿，转过来，那个东西都差不多哎。他说这些鬼性都是外来，举止相貌该是浅生，会在犯在，就是不道德，居我根本所变。这一段特别注意啊，佛经都是念过，你看完了就懂。无哎，但是你证到这个证根呐，都是用无我里头即我，无常里头即常，即这个苦集抓紧。